女性她的尿失禁的比例的确是会高的蛮多的，生越多胎，那尿失禁的风险就会更高。我们在网络上面很常会听到凯格尔运动，但是有些人会说他做了没什么用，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其实真正凯格尔运动应该是你要如何有效去收缩你的骨盆底肌，但是很多人因为他搜寻到的资讯可能就不一定这么的有效，所以他做出来的就会是一个比较偏向基本的核心的运动。你是否也有过这样子的经历？只要咳嗽、大笑，或是抱起孩子的一瞬间，就突然感到尴尬与困扰。产后尿失禁是许多妈妈独自面对的难题，甚至很多人以为忍一忍就会过去。今天我们邀请到泌尿科医师黄博仁，大家好，我是博仁医师，以及物理治疗师高以轩。Hello， 大家好，我是怡轩。我们用最生活的方式来解决大家的困扰。首先，想先询问医师，在尿失禁方面的话，女性跟男性之间是否有真的很大的差异呢？没错，其实如果就性别来讲，男性跟女性真的差异蛮大的，就是女性她的尿失禁的比例的确是会高的蛮多的。那为什么会造成这样子的差异呢？原因在于，第一个就是女性的尿道它比较短，再来的话，女性会经历一些过程，比如说生产，生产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会造成尿失禁的风险。那再来的话，还会经历到所谓的更年期，更年期的荷尔蒙变化也会加重这个尿失禁的风险。所以综合以上原因，就是女性的尿失禁的风险的确比男性高非常的多。刚刚医师有提到，在生产会是一个造成尿失禁的问题，那这个是暂时的吗？在临床上常不常见呢？了解，这个问题非常好。临床统计上，大约有40%的女性在这个妊娠就怀孕的过程当中，就开始会有尿失禁的现象。好，那随着生产过后，当然大部分的女性这样的尿失禁会慢慢的恢复，可是还是有一部分，大概30%左右的女性，她这个症状会一直持续下去。那在产后尿失禁方面的话，通常会有什么因子会导致这个事情发生？医学上有做过一些相关的研究啦，比如说第一个就是说生过比较多胎的，这个的确生越多胎，那尿失禁的风险就会更高。那再来，有做过一些零星的研究，比如说跟胎儿的那个大小，比如说有人认为大概3.5公斤或4公斤以上的胎儿，那会加重所谓的尿失禁的风险。那另外还有一些研究，比如说研究所谓的产程是否比较长，或是有没有用产前等等这些的，好像可能都会跟尿失禁有一些关联。所以好像除了生产越多胎会比较加重尿失禁之外，宝宝的大小还有怀孕的时间也会影响。对，有可能。那如果在分娩的时候，有些人我相信很多妈妈可能会说，剖腹产的话会不会比较能够避开尿失禁？生产的方式就是选择自然产或是剖腹产，那的确会对尿失禁有一个很大的影响。那的确自然产的话，因为它会经过产道过程中对于那个神经、肌肉、筋膜周围的软组织造成的破坏，而会加重所谓的尿失禁的风险。对，所以在剖腹产的话就会比较好一些吗？还是还好？剖腹产这样的方式的话，的确会降低很多所谓的应力性尿失禁的风险，是有这样子的那个好处的。刚刚医师有提到应力性尿失禁，所以在产后尿失禁，或者是单纯尿失禁方面的话，也会分不同的形态吗？没错，一般来说，我们大概的大分类来讲，尿失禁有分为以下几种。第一个就是刚刚提到的应力性尿失禁。所谓应力性尿失禁，就是说随着负压的增加，比如说咳嗽、大笑或者是提重物，而造成的漏尿，那这样所谓的应力性尿失禁。那再来有所谓的急迫性尿失禁，也就是说，这样尿失禁是伴随着所谓的一个强烈的尿急感而无法控制，这叫所谓的急迫性尿失禁。那再来有所谓的混合型，混合型就是前面讲的这2种，就是都有的状况，就叫所谓的混合型。那第4种的话，就是所谓的满溢型的尿失禁，也就是说，病人他在膀胱没有收缩的情况下，他是不自主的一直漏尿。那第4种这种跟一些神经学上面的问题比较有关系，所以我们大部分如果在讨论普罗大众一般人常发生的，大概以前3种为主这样子。在急迫性尿失禁当中，我们在市面上会很常听到有一些噱头，就是说磁波可以治疗这方面的困扰。那医生怎么看呢？其实磁波治疗尿失禁是一个非常好的治疗。那为什么这样讲呢？
我先解释一下，就是一般我们遇到尿失禁的病人，我们当然除了前面做一些常规的检查去排除其他状况之外，那治疗上第一线就是所谓的药物。再来的话，那除了磁波仪治疗之外，再来就是手术。好，可是大家想一下，就是说药物的话，很多人都会担心药物的副作用，那手术的话又担心手术的风险，所以磁波仪治是非常好的。为什么？就是说它既避免了药物的副作用，又避免了手术的风险，所以它可以说是有百利而无一害的一个治疗。医生可以再帮我们稍微解释一下，磁波它是要让我们的这边的肌肉比较好收缩吗？或是施作的话要怎么施作呢？好，这个先大概解释一下磁波的治疗的原理。然后，所谓的磁波，它其实是把一个很强的磁场，相当于一台核磁共振的那么强的一个磁场的强度，浓缩到一个机器里面，通常做成椅子的那种形式。好，那这要回归那个高中的物理，有所谓的电磁感应，也就是说磁场的变化产生电场的变化。那在人体的话，它会产生所谓的生物电流。那这个生物电流它有很多特性，比如说它可以治疗神经、肌肉、软组织。好，那随着它模式不同，比如说它可以训练肌肉，促进组织的愈合，比如说促进骨裂的愈合，或者说促进软组织的愈合。所以在做那个磁波这样子的治疗尿失禁的时候，随着它的那个运作的时候，它可以训练我们的骨盆底肌，所以它这样子的治疗效果当然就是比单纯的药物还要更好。所以磁波会有点像是，例如说坐在刚刚医生讲的椅子上，是同时训练我们的骨盆底肌，是。然后假设因为生产那边组织有受伤的话，也可以加速它愈合。没错，就是这样子。接下来我们想询问治疗师，我们在网络上面很常会听到凯格尔运动，但是有些人会说他做了没什么用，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其实很多人他自己去 Google 或是你上 YouTube 去寻找凯格尔运动，很多人搜出来的都比较偏向一般简单的核心运动，比如说我们双脚弯曲90度，或者是抬屁股的桥式等等。可是其实真正凯格尔运动应该是你要如何有效的去收缩你的骨盆底肌，但是很多人因为他搜寻到的资讯可能就不一定这么的针对性，或是这么的有效，所以它做出来的就会是一个比较偏向基本的核心的运动。那当你没有办法很好的去收缩你的骨盆底肌的时候，你当然就没有办法避免尿失禁的状况。我可以这样子理解吗？就变成他可能只是有做那个动作，但他其实训练的不是真的能够帮助改善尿失禁的问题的肌肉吗？对，他可能摆在那个姿势，但是他的骨盆底其实是没有收缩的。对。那我想进一步询问治疗师，就是在骨盆底肌它到底的功能是什么呢？在我们人体上面又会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其实骨盆底肌大家就可以想，我们的骨盆的最下层会有很多层的结缔组织跟肌肉。那这些肌肉其实很重要，是因为它可以支撑我们的一些脏器嘛。那其实还有一部分最近物理治疗很常讲的核心其实是由我们的横膈膜、骨盆底肌跟周围的腹肌，还有一些结缔组织组成。所以其实骨盆底肌对核心的参与也是非常的重要。刚刚老师你有提到横膈膜，所以骨盆底肌跟呼吸也会有关系吗？之前有的文献会提到说，呼吸的时候，其实当你吸气，因为横膈膜要做一个下降的动作，那骨盆底其实是会相对应做一个稍微的离心收缩，那吐气的时候，它就会自然的再回去。所以其实呼吸跟核心还有骨盆底都很有关系。所以我吸气的时候，它会稍微往下，对吗？稍微离心的一点收缩，甚至跟我们如果刚刚提到有些人咳嗽或大笑，就有可能会稍微漏尿，也是有一点关系的咯。对，因为咳嗽或大笑的时候，你可以想象你的腹内压非常的大，那当你底层的肌肉没有办法很好的 hold 住的时候，就有可能让它变松弛，那你的尿液就会顺着尿道流出。老师，那尿失禁常常发生在就是产后的时候比较容易出现，那如果我们怀孕期的时候就开始训练骨盆底肌的话，这样子对之后的帮助会不会更大呢？当然，如果你可以从怀孕期就开始训练是比较好的，因为大家可以想，子宫从原本拳头大变到整个空内要塞满胎儿，会变得非常的大，甚至挤压到肋骨。那
我们的骨盆底因为是骨盆腔最下面的支撑，所以它会因为这个子宫跟腹腔的这个体积都变大，所以它承受的压力也会变大。所以当然你可以在怀孕的过程中，你就开始训练，可以让你的骨盆底肌有比较好的张力，那你就可以减少可能有的人怀孕中期也会有一些尿失禁的状况，甚至他比较知道骨盆底肌如何去正确的收缩以后，他产后一开始在复原，他就可以开始训练骨盆底肌的收缩。所以产中产后练都不错。然后我们有一些观众他其实有留言说，他的小孩已经国小国中了，如果是产后好几十年的话，再去训练也会有效吗？还是他其实有所谓的什么黄金期？其实只要大家愿意开始的话，什么时候都不会嫌晚。而且只要你愿意开始训练，我们开始重启你的大脑跟你的骨盆底肌的一个连接，其实不管什么时候都不会嫌晚。了解。所以说了这么多，接下来我们就要请治疗师来教我们有关于骨盆底肌训练的运动。好，那我们现在第一个运动就是要教大家如何正确的收缩我们的骨盆底肌。大家可以先把2只手帮我放到我们的屁股下方，然后我们做一个重心前后移动的动作。那你应该会感受到你的手指尖端下缘会摸到一个硬硬的东西，那其实就是我们的坐骨粗隆。然后我们把我们的指腹轻轻的往坐骨粗隆的内缘放，然后就放在那里。然后接下来我们维持一个比较好、稍微正一点的坐姿，慢慢的想象你的骨盆底肌往上提，或者是夹断尿液，或者是夹断大便的感觉。那你的手指应该会摸到你的骨盆底肌有用力变硬，或者是有一点往前带的感觉。那我们可以在这个姿势下面，我们停留10秒钟，收缩10秒钟，然后慢慢的放松10秒钟。那我们现在请我们的主持人跟医师也跟我们一起试做看看。找到坐骨粗隆，对，我们先手指轻轻的放到坐骨粗隆的内缘，大家不要搓得太大力，因为这边还是非常敏感的一个区域啦。有时候你一直硬搓，其实是蛮容易受伤跟发炎。对，然后轻轻的帮我想象会阴上提，或是我们要中断尿液跟夹断大便的感觉。然后你应该可以感受到轻轻的骨盆底有用力的感觉。对，其实很轻微，它不会是很大力的收缩这样子。对，你在做的时候是要跟刚刚一样坐正的，还是说？对，我们尽量维持一个稍微比较好的坐姿。对，因为我们还是要尽量可以单纯的收缩骨盆底肌。比如说，有的妈妈会常出现做臀内夹、髋关节内夹、大腿内夹，或是卷腹啊，或是屁股抬起来的动作，我们就是单纯的收缩骨盆底肌就好。那其实有一些妈妈她们会有应力性尿失禁的状况，就是比如说当她咳嗽或者是大笑的时候，就不小心的尿液就会流出来。那我们其实可以先用这个骨盆底预先收缩，你先让它收紧了以后，你再来做笑或是咳嗽的动作，可以比较有效的去预防尿失禁的状况。好，在我们知道如何正确的收缩骨盆底肌以后，下一步我们可以练习比较高难度的动作，也就是你先感受到你的骨盆底肌上提收缩以后，我们再加上一个抬屁股的动作。做动作的方法是，第一个我们先慢慢的躺下来，然后你先感受到你的骨盆底肌先收紧，然后再慢慢的把臀部往天花板抬。好，抬的过程中我们可以停留10秒钟，然后过程中要一直感受你的骨盆底肌有收缩的感觉，再慢慢的放下来。一般来说，你发现你会做的时候会加上很多的髋内夹，其实是不行的。脚就是一样摆在这个位置，膝盖不要内夹，然后身体也不可以过度的拱起来，就是适度维持中间的位置就好。然后要一直感受到骨盆底有用力的感觉，停留10秒钟，然后就可以慢慢的放下来。但是过程中骨盆底肌要一直用力，然后到放到地上的时候，骨盆底肌再放松。那一天可以做个10次为一组，一天可以2到3组这样子。好，我们第3个运动呢，我们会踩站姿。站姿其实相对前面的平躺的那个运动来说稍微难一点，因为我们的骨盆底肌要抵抗我们的重力往上提的感觉。那大家可以就是在站姿的时候，想象你的脚跟用力往下扎根出力的感觉，然后跟刚刚前面几个运动一样，我们要先确定你的骨盆底肌有收缩，所以大家帮我想象会阴上提，或是夹断大便、夹断尿液的感觉。
然后慢慢的想象你的骨盆底肌从骨盆腔的最顶端，慢慢的搭电梯往上收得很紧，到感觉是腹腔的位置，然后再慢慢的放松。对，那做的过程中，其实还是一样要注意你的骨盆底肌有正确收缩的感觉，所以前面2个运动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做的过程一样可以上提10秒钟，然后慢慢的放下，也是10秒钟的感觉。老师，这会搭配呼吸吗？要吸气或是吐气的时候提或放吗？其实会希望整个吸气吐气的过程中，你的骨盆底肌都一直有收缩的感觉。所以不会提的时候吸气，不会吸气就突然放松，或吐气就突然用力。对，因为骨盆底其实一直都要有个张力在。所以它在整个电梯的过程中都要 hold 住。对，其实它都要 hold 住的感觉。那呼吸大家可以自然呼吸就好。但是日常生活当中有很多妈妈，她们可能要抱小孩，或是突然用力拿东西的时候，就会有漏尿的状态出现。老师会有什么建议吗？其实产后妈妈我觉得很常出现，是因为她产期过程中她姿势的变化，所以她很容易会把骨盆前推的姿势下去抱小孩或是搬重物。所以第一件事情，我们要先矫正我们的姿势，我们把骨盆稍微往后推一些，回到中立的位置。然后你要抱小孩或是你要搬重物之前，我们可以用弯膝盖的方式，用腿部的力气来抱，然后记得抱起来以后也不要往前顶，就是维持在骨盆正中的位置，这样可以比较好的核心发力，保护腰椎，然后确保骨盆底肌有收缩的感觉。今天真的很谢谢医师还有治疗师的分享，所以产后的身体原来还经历这么多的事情。无论你是产后3个月还是3年，只要你肯开始运动，就一定不嫌晚。最后我们也想问大家，在今天所有的观念当中，哪一个对你的老婆、妈妈，还是对你自己的身体有更进一步的了解？欢迎在下方留言给我们哦，也别忘记按赞订阅生生 Talk 健康说，我们下周继续一起 talk 一点生活，讨回你的健康，拜拜，拜拜。